来了来了，大哥来了呀！他又带着礼物风风火火地赶过来了。那么大小宝不在家会跟小丽两个人擦出怎样的火花呢？真的很期待啊！哈哈，也别期待了，我们一起跟过去看看就知道了。相信大小宝不在家，两人的关系更能进一步了。哎呀，可惜很不巧，大哥来又没有碰到小丽在家里。小丽可能在外面卖玉米饼还没回来。不过没有关系，不用着急。外婆带了衣服把大小宝接过去，是要住好几天的。这几天只有小丽跟大哥两个人独处，想想就很甜蜜啊。大哥还不知道大小宝被外婆接走了，过来喊了一圈，没见小丽答应，就像往常一样脱了鞋子准备开始装扮。这次大哥拿来的是春节贴的春花和灯笼。巡视了一圈后，大哥决定从这个亭子上开始贴起。圣诞节过完了，撤掉这些装扮礼物，开始贴春花挂灯笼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大哥生活上还真是很懂得仪式感的呀。过什么节目就给小丽搞什么装扮，跟这样幽默有趣的男人生活在一起，天天像在过节，想不开心都难啊。而小丽也是一个特别喜欢热闹的人，跟大哥简直是天作之合，天生的一对。希望过完这个年，大哥就能勇敢地向小丽求婚，给小丽一个安稳的家。房子不够也不用着急，可以去租一间。租房子上5-8同城，房东直租，省钱省心。大哥心细如丝，每一个步骤都做得仔仔细细、端端正正的，只为给小丽带来欢乐和开心。大哥也知道小丽一个人养孩子吃了不少的苦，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能让小丽感到开心和快乐一些。等小丽回来，看到家里装扮的喜庆热闹，又要高兴的坏了的吧。在大哥细心的粘贴下，春花做好了，挂在墙上，瞬间热闹又喜庆，好看的不得了。最繁琐的春花贴好了，现在就是来挂红灯笼了。灯笼不像春花需要一个一个的粘贴，直接打开撕掉胶带粘在一起就行了。不一会儿，大哥就搞好了一个如此良辰美景。只可惜小丽不在，要是小丽在家，两人一起做该是多甜蜜的画面。大哥应该劝说小丽给他送一个手机用，这样不管在哪里都能随时沟通，不会来了碰不到面了。不过即使小丽不在家，大哥也不会觉得无趣，一个人还在这里吹着口哨，做得开心的不得了。看来他是真的很喜欢这里，把这里当成自己的第二个家了。大哥决定装扮好了灯笼，今天不走了，等小丽跟孩子回家，给他们一个惊喜，一起热闹热闹。亭子上挂好了，现在就是去挂房子上的了。全部都挂好了，想必住所就会是一片喜气洋洋、热热闹闹的气氛的。